从昨天晚上到现在，什么都没说。跟你们说了多少遍了，不要这样用刑，尤其不能打头。这头打坏了，可就麻烦了。你难道就不想说点什么？你看看这个是什么？剃刀。 这人啊，一熬夜胡子长得就快，所以我得背上它经常刮一刮。人总得注意点仪表，你说对吧？看来你是个能熬的人，你的胡子也长了，把它给我摁住。不要！ 你看这样多好，你很疼，那你脑子就会很清醒。我想你现在应该知道说些什么了吧？还不说，那我就找个大夫给你治好。明天我就换一面脸来了。如果还不说，那就是双手、双脚、前胸、后背。 你整个身上就不会有一块好的皮肤，直到你开口为止。我不急，我有的是时间可以等。以后这个人我来审，把他给我看好了，不能让他死了。是。 哟，沈老弟来了，来看看，你看看，你来这儿干嘛？这儿的味儿不好闻。走，咱们回去喝茶。